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开始比较各个国家之间实际的面积大小。那首先我要找一个国家当标准，假设我要比较台湾跟其他国家之间的大小变化，那我就在左边这个搜寻盒里面打下台湾的名字。那在这里打各个国家的名字都要用英文来打，所以我打 TAIWAN， 这里有台湾，我就点下去，它就会把台湾的轮廓做出来。那如果你不喜欢台湾这个颜色的话，你只要滑鼠在上面点2下，它就会变色，每点2下变一个颜色，找个你喜欢的。好，那我现在变成紫色之后，我就可以拖移台湾的轮廓。那我先往北极这个角度拖，有没有发现台湾看起来越来越大？这就是麦卡托投影的问题。我们越靠近极地，面积看起来会越大，但不代表台湾真的变大了，台湾的面积是不会变的。所以这就是这一个程式聪明的地方，它会自动帮我们去比较它的实际大小。那我现在如果要跟韩国比较大小，我就拖到韩国这边。那我们可以把地图放大，使用滚轮或是使用右上角这个加减就行。那我就可以移动。假设我要跟整个韩国比，不只跟南韩这边，南北韩我们一起，我就移上来这边。那我们还可以调整台湾的角度。台湾现在是紫色，你可以看见左下角有一个紫色的方向盘，我们按着它开始去滚动，有没有发现整个台湾的角度就会变？你可以卷到一个你喜欢的角度，你觉得这样子比较正确的情况，你就可以把台湾放进去了。